家好，歡迎收睇 Max TV 香港新人，以後為大家帶嚟最新、最受關注嘅圖片新人。從機場狂奔到全選或質，解救嚴明熙的崩壞美學與 Z 世代偶像的流量密碼。在這個每一幀畫面都需要經過精修，每一條動態都需要公關團隊審核的流量時代，嚴明熙 GG 最新發佈的這則1月回顧簡直就是娛樂圈的一股泥石流，尤其是那條被他形容為萌到要包漿的機場狂奔影片，畫面中他與團隊身穿休閒服在機場大堂不顧形象地拔足狂奔，鏡頭晃動得如同災難片現場，或則低劣到甚至連五官都難以辨認，但正是這短短幾秒的車禍現場，配合他文字中自嘲睇錯時間三人組以及好彩趕到的驚險注腳，卻意外地比任何一支耗資百萬的精美 MV 都更能擊中觀眾的內心。作為一名資深編輯，若我們剝開這層看似被迫營業與懶散的表象，會發現這其實是一場極具當代互聯網思維的真實性勝利。GG 在貼文中坦言這份回顧搞了足足14天，字裏行間那種對於交功課的抗拒感，瞬間讓他從高不可攀的舞台歌后變成了每一個深受拖延症困擾的普通打工人或學生。這種情感上的共鳴是無價的，而影片中那個為了趕飛機而狂奔的背影，更是打破了女明星必須時刻優雅的刻板印象。他用一種近乎自毀形象的方式告訴大眾：是的，我也會看錯時間，我也會狼狽不堪，我的生活並不是隨時隨地都自帶濾鏡。這種去神格化的過程反而更加固了他作為國民女兒的地位。更有趣的是他在文中對於個人特徵的捍衛，特別是第18點關於額頭胎記的強硬聲明，他沒有選擇用厚重的遮瑕膏掩蓋，而是大方承認並幽默地警告外界不要再誤解為狀語，甚至拋出打噗噗這種帶有撒嬌意味的威脅。這展現了一種強大的自我接納與 body positivity 身體自愛，這在過度容貌焦慮的演藝圈顯得尤為珍貴。再回看那條包裝影片，它或許不符合傳統攝影的審美標準，但它記錄了當下最真實的慌亂與鮮活。這種直出的勇氣與他文中提到的穿了3年的睡衣、路邊的陳皮魚蛋一脈相承，共同構建了一個物質上不追求奢華，精神上卻極度富足的嚴明熙。他不需要靠精緻的人設來維持熱度，因為他深知在這個虛假遍地的網絡世界裏，真實的粗糙感才是最稀缺的奢侈品。這篇長文連同那條模糊的影片，不僅是一次粉絲互動，更像是一份 Z 世代的偶像宣言。完美已經過時，生動才是王道。而 GG 正是用這種看似擺爛實則通透的態度，在娛樂圈這場馬拉松中，以一種讓人意想不到的姿勢，輕鬆跑贏了所有人。感謝你觀看我們的影片。如果你覺得影片對你有用，請按讚、分享並發表評論。